天气，冷冷的春天，你与我来到酒醉的城市，懵懂的笑容，大雾的青春，轻轻吹起叮当的油门。敢是路伤过远，也是你的心情一直无人过问。敢是路伤歹行，也是你不相信咱会行过彼座山。不免跳车，我知你是假的行，长长人生路，我有你就袂孤单。不免跳车，我知你是假的行，天地这呢宽。接下来带来这一首《爱甲无名不知惊》，上过上。在无暗的空气中，找出最后的可能。吵闹的声音，无聊的剧情，一段感情渐渐变化。事到如今，我才知影，是不是爱到无命，不知惊，撇开伤痕才知疼。写完温柔的笑容，是伊的陪伴，是毋是冬月霜雪不知寒，失去了后才知输赢。原来今生的孤单，在咱初见面的时，都已经注定。是毋是爱到无命不知惊，撇开伤痕才知疼。写满温柔的笑容，是伊的陪伴。是毋是冬月霜雪不知寒，失去了后才知输赢。原来今生的孤单，在咱初见面的时，都已经注定。欢迎诗贤哥，欢迎，好听吗？这个叫声，好像在做梦哦！我看到诗贤哥本人，开心的，诗贤哥好，诗贤哥好，诗贤哥，你一唱，我们整个人哇塞，神采飞扬啦，对不对？还跟着唱起来了，真的。说实在的，怎么样？我是因为这首歌才可以踏上演艺圈的。Oh, 真的哦，真的，那时候我在比赛，就在差不多超偶嘛，在那家，我在被淘汰的时候，我就拿出加分题，是不是爱到无命，后来老师就把灯按掉，我就过关了。我真的说实在，雪中红是你唱的对不对？是，
对呀、啊，双人枕头也是啊。对，也对。你看，你看线上的人，谁没听过这两首歌？不可能。哎，小谁小时候没听过这两首歌？棉姐，你提的这两首歌是想要唱一下的意思吗？你是不是想当陈亮银？我有困难吗？你想当陈亮银，对不对？没，没有，没有了。我只能唱那个薛中红唱两句就可以了。哪两句？哦，棉姐你写。不见中秋又红灯，只有梅。归山中红，圆梦了哇！圆梦，圆梦，圆梦，他踩到裙子了。OK， 我告诉你，你们除了歌呢，你常常听之外，你们要跟他请教的是演技。真的，真的。对啊，你有演戏啊，对不对？哦，我们有个考题哈，好不好？要考对，因为这是得过金钟奖的哈。你当评审的话，当评审，好，你当评审的话，这不是让世贤哥翻牌子，看今天晚上我们谁陪他的？哎，三张嘛，粉红色，我不是黄色。那怎么刚好三张呢？奇怪，来，谁跟谁 PK？ 谁跟谁 PK？ 你跟昌宪啊？不公平啊！我又没有演过戏，可以啦，可以啦，在舞台上的演戏不一样。万一评审看上，对不对？小豪，小豪，戏剧本是人生的呈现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你只要把你生活的那一块演出来就好。但我比较不幸的是，我的人生一直都很顺遂。那你就是不是你抽到顺遂了？可能是富家公子。哎，卖跟我改天挑，另改改天，改改自己的命运掌握在自己手上。我先。你先，你先那。哦，你看那个、哦，我抽粉红色的、啊。我的个性比较适合小粉红。好了，你抽走我就这个。给你，我这个是这个吧？我想这个吧。好，你就选那个。可以咪牌吗？好，你要先还是我先？好，打开看一下。这个题目很重要。这是什么？模仿阿盖大哥跳街舞 ，OK， 好，跟他大家好难哦。啊，你不猜你的，那你看一下我的考题。好，你先看。我有个心愿，我想跟世贤哥一起开。什么意思啊？猜礼物啊？帅气刑警到菜市场杀价，这太难了吧？这有点难哦。帅气还有杀价的，杀价就不帅了。我唯一符合就只有帅气的部分。我不太杀价的啊，昌宪，我再讲一次题目，阿盖达什么？跳街舞。我是阿盖达。哇！掌声鼓励！哇！太难了吧？哇！很厉害，厉害，很厉害。来，我们请我们的这个评审讲评一下。哦，除了街舞的部分呢，当然不在话下了。但是他还有阿吉大哥的一些小动作，哦，小动作也都加进去。啊，有做到吗？这个手跟手还有甩麦的动作啊。OK， 对啊，谢谢世贤哥的夸奖，真的很棒，还不错哈，真的很厉害。再来帅气刑警到菜市场杀价，杀价，给我一个悬疑的音乐，好不好？这个是鬼要出来的音乐，我说的是悬疑的音乐，好不好？哎呦！请问一下，是你在迪吧那边？今日较贵啦，一斤是二阿哥，嘿，二阿哥，会使送两百无？哇，阿姐，两百。好啦，我们这小吃店嘛，尔你安尼讲，两百你竟然无要答应？你安尼身为人民保姆安尼，感觉我想买你阿衫啦，我咧讲啦，好不好？你阿衫啦，你也真奇怪啊你。啊，算了算了，做拍台，拍台拍台拍台，掌声鼓励。我觉得刚这一段怎样？所有线上朋友觉得被迪巴应该靠。我想跟所有世贤哥的粉丝们致上最深的歉意。很少能对戏，尤其是世贤哥，不好意思啦，世贤哥，不好意思，我太开心了嘛，太赞了，太赞了。世贤，阿弟爱两个算几个功？阿给你得奖的是，其实各有千秋哎。哎呦，真的，其实我觉得哦，戏路不同，这个很难去比较，对嘛？哦，那问一下世贤哥，阿那跟幸福有关，你被唱什么歌？当然是卡达恰。为什么卡达恰是幸福的？因为我个人比较喜欢户外，然后喜欢一个人，然后放空啊，然后就
没有特别的想法，然后就骑在路上，然后看着旁边的花花草草，这个是我最幸福。你可以让我们也一起幸福吗？你都骑哪一个路段？不一定耶，我们加入一起幸福，一起骑不一定啊，这是我帮工作人员问的。好了，我们用最热情的掌声欢迎世贤哥带来的卡达加，谢谢。陪你每天做阵行，轻轻心内话，伴着车轮脚踏声，阮的希望拢寄伫遐。树顶的鸟仔不时来偷听，听咱谈恋爱快乐约会的心情。阮的纯情梦，为你每天藏伫遮，欢欢喜喜陪你做阵行。一起来。